第7章，同一条船，海风一整夜都没有停。清晨的海面泛着灰蓝色的光，别墅外的松林被吹得沙沙作响，像是有什么东西正在暗处慢慢逼近。林昭醒来的时候，窗外天刚亮，他微微动了一下，脚踝上的锁链立刻发出细微的金属声。房间里很安静，沈策不在，他靠在床头，看着天花板，沉默了一会儿，像是在思考什么。直到门被推开，沈策走了进来。他已经换了一身衣服，黑色衬衫扣到最上面一颗，整个人恢复了往日那种冷静而克制的模样，只是眼底还残留着一夜未眠的疲惫。他把一杯水放在床头，然后坐在椅子上看着他。两个人沉默了很久，林昭先开口：顾家的资料查到了。沈策没有回答，而是把一份平板电脑丢到他面前，屏幕上是一份刚整理出来的报告。林昭低头看了一眼，目光在几行数据上停住了。远海能源事故发生的那一年，顾氏集团在海外注册了一家空壳公司，而那家公司正是远海项目最初的技术投资方。林昭轻轻笑了一声，果然是他们。沈策看着他，你早就知道。林昭没有否认，他把平板放回床头，语气平静的像是在说一件很普通的事情。钱是我死之前查到了一半。沈策的目光微微一沉，所以你重生回来，第一个目标就是顾家。林昭抬眼看着他。第二个目标？沈策挑眉。第一个是我。林昭没有回答，只是看着他笑了一下，那笑容既冷又复杂。沈策盯着他，忽然觉得这个女人比任何对手都难以预测。房间再次安静下来。过了一会儿，沈策忽然站起身，走到窗边，他看着远处的海面，像是在思考什么。然后他说了一句话：顾家最近在收购港口。林昭抬起头。沈策继续说：远海项目爆炸之后，他们就退出了能源行业，但最近3个月，他们突然开始重新布局。林昭的眼神慢慢变了。港口运输线。沈策回头看着他。如果远海事故不是意外，而是一次实验失败，那么顾家这些年的沉默就说得通了。林昭的心脏微微一紧，他忽然意识到一件事，事情可能比他想的更大。沈策走回床边，低头看着他。林昭，你把沈氏拖进这场局里，是因为你一个人对付不了顾家。林昭沉默了一会儿，然后轻轻点头。是。沈策的唇角慢慢勾起一丝冷笑。所以我们现在在同一条船上。林昭看着他。你可以现在把我交出去。沈策忽然俯身靠近他，两人的距离瞬间拉近，他的声音低而危险。如果顾家真的在20年前算计了沈家，你觉得我会放过他们？林昭看着他，没有说话。沈策直起身，从口袋里拿出一把钥匙，那是他脚踝锁链的钥匙。林昭的目光落在那把钥匙上，眼神第一次出现一丝变化。沈策却没有立刻解开锁，而是看着他。我可以放你走。林昭皱眉。条件？沈策的语气平静的可怕。从现在开始，你所有的计划必须让我知道。林昭沉默了很久，海风从窗外吹进来，窗帘轻轻晃动，最后他慢慢伸出手。成交。沈策看着他的手，停了1秒，然后把钥匙丢在他掌心，金属落下的声音很轻，锁链终于被解开。林昭低头看着脚踝上那道被磨红的痕迹，忽然笑了一下。沈策，你不怕我现在就跑？沈策站在窗边，语气淡淡。你不会。林昭抬头看着他，沈策的目光很冷，也很笃定。因为你比我更想看顾家倒下。房间再次安静下来，远处海浪拍打着岸边，新的棋局已经悄悄开始。第8章，救火重燃。海城的夜晚依旧灯火璀璨，但在顾氏集团顶层的办公室里，气氛却压抑得像暴风雨来临前的海面。顾景川站在落地窗前，手里端着一杯红酒，深红色的液体在灯光下像血一样晃动。助理刚刚汇报完消息，沈氏集团突然开始大规模调查20年前的远海能源项目，同时林氏资本也在2级市场悄悄收购顾氏的关联公司股份。顾景川沉默了很久，然后轻轻笑了一声。看来
那两个疯子终于联手了。他低声说。助理有些迟疑，顾总，需要提前处理吗？顾景川摇了摇头，把酒杯放在桌上。不用，他们查到现在才刚刚摸到门口。他说这句话的时候语气很平静，但眼底却闪过一丝阴冷。20年前那场爆炸本来就是一场被精心设计的试验失败，而沈家只是被推到台面上的替罪羊。只要当年的核心资料没有被找到，这件事永远不会真正被证明。与此同时，海滨别墅里，林昭正站在露台上看着远处的海，夜风吹动他的长发，他已经换下那身睡袍，穿着一件简单的黑色风衣，整个人比几天前多了一种冷静而锋利的气息。沈策走到他身后，把一份文件递给他。顾家海外账户的流水。林昭接过来扫了一眼，目光立刻停住。那些资金在20年前事故之后大量流入一家研究机构，而那家机构的名字正是远海项目最初的技术供应方。林昭低声说。他们没有放弃那项技术。沈策看着他。而且现在可能已经成功了。两个人沉默了一瞬。远海项目当年的爆炸，就是因为一种新能源反应堆在实验中失控。如果顾家真的掌握了完整技术，那不仅仅是商业竞争的问题。林昭忽然抬头。资料还差最后一部分。沈策看着他。顾家老宅的保险库。林昭点头。那是顾家最核心的地方，所有旧档案和原始合同都在那里。沈策沉思了一会儿，然后淡淡地说。今晚行动。林昭侧头看着他。你什么时候变得这么冒险了？沈策轻轻笑了一下。因为这局棋已经拖太久了。夜色很快降临。顾家老宅位于海城北区，是一栋古老的欧式庄园，四周布满了监控和保镖。黑色的车子停在远处树林里。林昭和沈策下车时，整个庄园都被夜色包围。林昭看着那栋房子，眼神变得格外冷。前世他死之前查到的最后线索就是这里。沈策低声说。5分钟。两个人迅速翻过围墙，从侧面的花园潜入。庄园内部灯光昏暗，大部分人都已经休息。沈策熟练地避开监控路线，很快带着林昭进入地下室。保险库就在最里面，厚重的金属门在电子破解器的作用下慢慢打开，空气里弥漫着一种旧纸张的味道。林昭迅速在档案柜里翻找，很快抽出一个黑色文件夹。他打开的一瞬间，呼吸微微一滞，那是一份完整的实验报告。远海能源爆炸并不是事故，而是一次失败的能源武器实验，而投资人一栏清清楚楚写着顾氏集团。林昭的手指慢慢收紧。就在这时，地下室的灯突然全部亮起，刺眼的白光瞬间照亮整个空间。一个低沉的声音从门口传来。找到了吗？林昭猛地抬头，顾景川站在门口，身后是10几名保镖。他看着两个人，笑得从容而优雅。我等你们很久了。空气瞬间紧绷。沈策挡在林昭前面，目光冷得像刀。顾景川慢慢走进来，目光在那份文件上停了1秒。林昭，你比我想的还要执着。林昭握着文件，没有退后一步。20年前那场爆炸死了37个人。顾景川轻轻叹了口气。伟大的技术总是需要代价。这句话落下的一瞬间，沈策的眼神彻底冷了。他低声说。那今天你也该付一点代价了。地下室里气氛骤然紧张，新的冲突一触即发，而20年前被掩埋的真相终于在这一刻彻底浮出水面。